我们今天的内容主要包括三部分，一个是本机网络信息的查询，第二部分是域名查询，第三部分是网络的诊断。今天的课程内容呢，其实实质内容并不是太多，但能够覆盖我们日常80%以上的所需内容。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查询本机网络信息，主要用的命令是 IP 命令。IP 和我们以前讲的 APT 命令是类似的，它是一个伞形命令，也就是说 IP 是一个主命令，然后后面再接一个子命令，最后是参数和相关的选项。我们看一下，首先 IP 加子命令 link，它为我们显示我们本机网络设备链路层的信息。我们看一下右边这个图示。这是我画的一个虚拟的乌班图22系统，也就是我们的安装的虚拟机。那和很多的物理设备也是类似的，就是首先我们要有一个还回地址 LO，然后典型的有一个以太网卡。当然，网卡的名字在每个系统上名称可能不太相同。如果有无线网卡，还会有无线网卡的硬件设备的名称。在我们的虚拟机上呢，网卡的名字是 EMP0S3。我们通过 IP link 信息，我们看看能够显示哪些信息。我们把输出和我们的图形上来对应着来看。第一是 LO，MTU 是65536，link loopback 对应我们的 MAC 地址，它因为是一个特殊的还回地址，所以它是全零的。输出的第二部分是 EMP0S3，那么它的 MTU 是1500，state 状态是 up，也就是在激活状态。MAC 地址呢是0800等等，我把它布置在了这里。MAC 地址是每一个网卡在出厂制造时呢就已经写入到网卡内部了，来唯一的标识一块网卡。那么这是 IP link 为我们显示的信息。我们也可以后面加上更详细的选项 IP， 也就是 IP link。比如我们要看 EMP0S3 这块网卡，那么我们可以用 IP link 受 EMP0S3，这样来显示更详细的信息。第二条命令是 IP address，ADDR，这是 address 的缩写。那么它显示网络层的信息。网络层呢就是 IP 的地址。我们在图上我们提前把它标示了出来。还回地址总是127.0.0.1。对于我们这块网卡呢是10.0.2.15。我们在终端上看一下内容 IP address。第一显示的是 LO， 那么它的这里我们注意到也包括了链路层的一些信息。inet 就是 IP 地址127.0.0.1/8，8是这个源码的长度。第二部分呢是 EMP0S3，就是对应我们这块网卡，它的 inet 也就是 IP 地址是10.0.2.15/24，24是子网源码的长度。有关进一步信息呢，我这里就不再拓展。这是 IP address 显示的信息，和上面的类似，我们仍然可以用 IP address show 来显示单独的每一块网卡的 IP 地址信息 S3。
这是根据我们需要，可以适当的对命令添加适当的选项。第3个命令是 IP root， 它是显示我们的本机路由表。我们先在终端上输入一下 IP root， 这里给我们输出了4项，第一条是 default， 然后是 vi 就是经过 10.0.2.2 DVEMP0S3。第2条和第1条是类似的，后面2条呢是直连的地址，是系统自动生成的，我们忽略它。前2条呢，这2条是有一定的重复性，其实有1条就可以。那么这一条注意是我们系统并不会自动生成，就是这个路由呢需要我们手动的添加，或者是通过 DHCP 服务器来动态分配。我们安装虚拟机时呢，我们并没有手动的来输入这条路由，那么是 Watchbox 的虚拟机呢为我们通过动态分配的一个自动的一条路由信息。我把它复制下来，我们简单的介绍一下。Default 就是缺省的意思。直连的网络它不会通过路由表来往外路由，那么只有说是，比如我们访问外部网络的时候，比如说 B 站或者是谷歌，那么这都要需要访问互联网络。对于我们本机来说，就是访问外部的网络。那么所有这些访问呢，就是一种缺省的访问呢，都是经过 10.0.2.2 这个地址。然后对于我们本机来说呢，从我们的设备 EMP0S3 发出，也就是我们这块以太网卡将数据包呢发到外部。那么第一站呢要到的路由呢是 10.0.2.2 这个地址，也就是说是类似是这样的。我们往外访问的数据包呢都是通过 EMP0S3 这一块以太网卡呢，通过以太网络到达 10.0.2.2 这个地址，然后再发到目标地址，就和我们的道路一样，我们在去往公路时，我们到达第一个路口怎么来选择的问题。这里呢就不再深入探讨了，因为这个路由呢也是比较复杂的一个主题。下面呢我们再介绍一下这个 DHCP 服务器，它呢是来动态分配或者配置呢主机的网络信息。我们的虚拟机安装呢是由 VirtualBox， 它是自动在它的内部呢模拟了一个 DHCP 服务器。那么从我们这图形上或者我们的具体网络环境呢，就是它在 10.0.2.2 这个地址呢是有一个 DHCP 服务器，为我们的虚拟主机呢来动态分配 IP 地址。这个呢我们可以通过在我们的本机上，也就是我们的主机乌班图2.0上呢，通过一个命令来进行查询，是由哪个 DHCP 服务器为我们分配 IP 地址还有路由表信息的。那么这条指令呢，我们可以用速读 dhclient-v 来查询呢为我们分配 IP 地址和路由信息的服务器地址。我们在终端上演示一下，注意这条命令需要跟用户的权限，所以我们用速读 dhclient， 然后是-v 选项，我们输入我们的密码。在这些内容中呢，我们也关注一项，那么就是我们把它过滤一下，我们用注意一下2大于号
与1。那么这个我们在重定向和管道时已经讲过了，这是把标准错误输出重定向到标准输出。这是因为呢，dhclient 这条命令它输出的信息不是打印到标准输出，而是打印到了标准错误输出，所以我们需要进行一个把标准错误输出重定向到标准输出，然后再通过管道我们进行一下过滤。这样我们只需要查看这一条就可以了。我们在白板上看一下。那么呢，首先是 DHCP ACK， 就是 ACK 就是 acknowledge 确认了，就是 from， 先看这里是来自 10.0.2.2， 也就是说这就是 DHCP 服务器的地址。那么呢 10.0.2.15 就是分配给我们本机的 IP 地址。通过这样查询呢，我们就会对我们本机网络呢有一个基础的了解。首先呢，就是我们会了解我们的链路层的 MAC 地址，我们有几块物理的网卡，包括我们的 IP 地址、路由表，还有上一级我们的缺省路由，也就是网关，那么是10.0.2.2，而且我们通过 DHCP 服务器的查询呢，我们知道我们的地址分配呢是由10.0.2.2这个地址的 DHCP 服务器呢为我们动态分配了 IP 地址的信息。那么这整个呢就是一个我们本机的和相连接的网络的一个基本的网络拓扑信息。接下来我们来学习域名系统 DNS。DNS 呢提供名称到 IP 地址的转换，这个我们在实际应用当中应该非常熟悉了，也就是我们在浏览器当中输入的名称，比如说百度、阿里巴巴还有 B 站等这些用英文单词输入的地址呢，实际上在内部是要转换成 IP 地址，然后才进行网站的访问。那么域名系统呢，它是提供了这种名称到IP 地址的转换。首先我们学习一个命令 resolve control， 它呢能够帮助我们查询上游的 DNS 服务器，也就是说我们能够了解我们得到的从名称到 IP 地址的转换是由最近的哪一台 DNS 服务器为我们提供的这些信息的。我们在终端上看一下resolve control details， 我们看最后这3行 current DNS server 192.168.2.1， 这个呢是在我的基地上，就是路由器家庭路由器的内部的 IP 地址。我们的家庭无线路由器通常都提供了 DNS 服务，所以这是一个最近的，相当于是最近的 DNS 服务器。那么从它本身呢，它也是配置了这个从最近的 ISP 或者固定的 IP 地址呢，来给它提供上一级的 DNS 服务。对于我们来说呢，就是通过这个地址来获得名称到 IP 地址的转换。第二条命令我们学习一下 NSLOOKUP， 这个也是非常传统的一条命令，它是一种交互式的来查询
互联网上的名称服务器。我们举一个例子就清楚了。我们用 nslookup 哔哩哔哩.com 推车。我们先看第一行，这是 DNS 服务器的名称，是127.0.0.53。这是我们本机提供的名称服务器，给我们提供的这个哔哩哔哩.com 到 IP 地址的转换。刚才我们查询了上游 DNS， 也就是说，我们这个 DNS server 呢，就是本机这个 server， 它其实是一个名称到地址转换的缓存。它从上级 DNS 它查询到信息之后，就缓存到我们本地。然后我们下次如果再查询相同的内容呢，就不必再通过网络再花费时间再去查询了，从本地就能找到这些信息。那么下面也显示了，这是一个非认证的回应，非认证的应答。也就是说，这个 DNS 查询呢，因为是我们本机缓存提供的，所以不是一个权威的回应。我们查询的名称是哔哩哔哩.com， 那么它的地址呢？我们看这里有1、2、3、4、5个地址，也就是说，哔哩哔哩.com 呢，它对应了5个 IP 地址。也就是说，这些地址呢，它是同时的或者是轮换着来提供互联网的服务。这样呢，它可以进行这个比较复杂的这种这个负载均衡啊等等这些网络的配置。具体我们连接到哪个 IP 地址呢？这是在我们进行连接时呢，由 B 站它的网络均衡这些设置呢，来动态的给出一个具体的地址。这是属于服务器内部的它的一个复杂的网络均衡的设置。这个我们只是简单的介绍一下。重点是 nslookup 呢，它是一个交互式的查询方式。那么还有一个是 dig， 这 dig 在实践中用的相对更多一些，就是它也是来 DNS 的一个查询功能。我们用 dig 来执行相同的查询，比较一下。哔哩哔哩.com 相对查询呢显示的内容更多一些，但在这里我们重点是关注 answer section， 也就是这个应答小节。我们注意一下，和前面 nslookup 回应的呢内容是一样的，它也是哔哩哔哩.com 呢，它也是对应了5个地址，这些地址是一样的。也就是说，它两个的查询呢查询的内容基本上是类似的。然后在最下面呢，也有 server 这一条，那么也是127.0.0.53，也就是这个查询呢，也是由我们本机缓存来提供的这个信息。这个命令应用的相对更多一些。我们通过这个域名这种的简单的了解呢，我们把它要理解到我们在浏览器的网络地址的访问上面。也就是说，我们当输入哔哩哔哩.com 访问 B 站的时候，其实浏览器在内部呢，它已经执行了一个从域名到 IP 地址的转换，然后再继续进行的网络的查询。接下来呢，我们了解一些实用的命令，也就是进行网络诊断的一些命令。第一个命令呢，也最广为人知的是 ping。ping 命令呢，后面接我们要查询的主机的名称，既可以是 IP 地址，也可以是域名。那它重要是通过它可以检测网络的连通性，还有网络的稳定性，也就是丢包率。我们仍然用 B 站看一下。
那输出之后，它不会停止，我们用 Ctrl+C 让它停止。在这里呢，比较重要的信息，一个是 time 信息，那这里显示43.6毫秒、46.6毫秒、42.7等等都是，然后55，这基本上是在相等的量级，也就是说，访问时间的这个延迟，也就是相对比较稳定的，也就相当于我们连接到 B 站呢，网络还是比较稳定的。这个时限大多是在300，如果是较远的国外网络呢，在300毫秒以内呢，都是还是不错的。就是我们在个人家庭的访问的网络质量要求下，这是一个 time， 这个时间是一个我们需要关注的项。然后另一个呢，就是我们 Ctrl+C 之后呢，这里有个3个横线，那么这底下是 ping 的这一个收集的统计信息。这里显示传输了7个包，7 packets， 那么接收到了7个 packet loss 0%，也就是丢包率是0%，时间呢是6091毫秒。那么这个丢包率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如果这里出现丢包率呢，那说明我们的有可能是在硬件链路状态呢可能有问题，另一个可能是网络距离太过遥远呢，可能有些地方延迟比较高，这样呢出现丢包。出现丢包呢，对网络的连接的影响是基本是最大的。所以我们主要是看这2条，一个是看前面的时间是否稳定，如果出现跳变呢，也是有问题。比如说45毫秒，下一个呢4500毫秒，这样的这网络就是相对就是有一定的不稳定性。第二个最重要的就是这个丢包率，这是我们着重看的2点。当然，随着我们对于网络了解更深呢，这里还有其他一些信息，我们也是应该要去学习的。这是我们水平提高之后需要学习的内容。好，第2条命令是 trace route， 这也是一条非常传统也应用非常频繁的命令，但在我们现在的系统上呢，它缺省并没有安装，所以它需要我们用 apt 呢来安装这个 trace route。它呢是帮助我们来分析了解数据包到达目标时的每一跳的信息。我们在演示之前呢，先简单的介绍一下，也就是我们用 trace route， 比如说哔哩哔哩这个网站目标的时候呢，trace route 首先给我们返回我们到达第一站路由器时用的时间，然后呢再返回到达第2个跳路由器的时间，以此类推。trace route 最多给我们显示30跳，也就是超过30跳之后呢，它就不会再显示了。但是 trace route 有个问题，就是很多的路由器呢，并不一定对这个信息呢发出回应，这样 trace route 就会给我们打印一些星号。另外，可能也有超时的情况，那么 trace route 也给我们打印一些星号。了解这些呢，我们在终端上演示一下。还要注意一点，就是我们这里加了一个-i 选项，在正常的网络配置中呢，并不需要-i这个选项。那么，因为我们是在 VirtualBox 虚拟机下面，所以我们需要-i 选项呢，来明确告诉 trace route 使用 ICMP 的信息呢，来进行检测、探测。我们在终端上输入一下 trace route 这是大 I billy .com。我们回车看一下，我们看第一行，这里是30 hops max， 也就是说最多给我们显示30跳。那么发出的数据包呢是60个字节，
就是每一个数据包是60个字节。那么第一跳呢是10.0.2.2，我们在我们图上呢就显示这里，也就是说第一跳是到达了这里，后面是到达这一跳所用的时间，它给我们测试了3个。第二个跳是192.168.2.1，这前面我也刚才提到过，这是我的家庭路由器的内部的 IP 地址。那么这里是第2跳，后面也是给出了一个测试的时间，后面以此类推。那么第5跳、第6、7跳呢，这显示了3个信号。这种情况呢，一个是路由器可能是屏蔽了我们的探测，另一种情况呢，也有可能是超时。但对于我们，因为是在内部的网，在国内的网络呢，这里大概率是它屏蔽了我们的追思路的探测操作，这些也都是正常的。那么后面有些路由器呢，就给我们进行了回应。那么最后呢，是到达这个哔哩哔哩 com 之前的路由器，也就是这里演示这种。那么现在这是第15跳，也就是经过了15个路由器到达了我们的目标网址。那么通过 traceroute 呢，会给我们提供这些跳的一些时间的信息呢，让我们能够分析出我们到达目标网络的网络性能是不是正常，另一个连接是否有问题。尤其在判断网络到达目标不能到达时呢，因为 traceroute 它是一跳一跳为我们进行的探测，所以我们能轻易的知道是不是我们本地网络的问题。那么这是一个最简单的一个分析。最后一个我们要学习的命令是 netstat， 那么它是打印呢我们本机网络的连接信息。这条命令呢缺省，我们的尤其是桌面系统呢，它也是没有安装，这时我们也需要通过 apt， 但安装的不是 netstat， 注意它是在一个 nettools 这个包里面，也是这个包呢包含的是一个命令的网络命令的一个集合。那么我们是要 install 是 nettools 这个包，安装之后呢 netstat 就可以使用了。我这里已经提前进行了安装，我们看一下 netstat 它也有好多的选项。那么在这里我们只要学这一个就可以。杠 n 呢就是 n 是 number， 也就是不显示主机的名字，而是显示 IP 地址。A 呢是所有的网络。T 呢是 TCP， 也就是说我们在这里要显示的是 TCP 网络的所有的连接状态。我们回车一下，我们看这里面 TCP 连接呢，在最右边的状态就是 listen， 这是在监听状态。established 这是已经建立的连接。那么这条连接呢，我们这一条是我们的 SSH 这个安全 shell 呢登录我们的服务器建立的连接。那么这里已经显示了出来。后面2个是 TCP6 的网络连接的信息，它和前面的我们用的是 IPv4， 所以它们是相同的内容，这也是在监听状态。那么22呢就是 SSHD， 就是服务器呢它监听的端口。631呢是互联网打印的一个默认的端口。具体的信息呢，我们就不再进行详细的分析，因为不同的网络显示的内容并不相同，这个需要我们有更进一步的知识呢，再去有针对性的去学习。就这样。